大家好，今天是11月12号，那个我们照例还是爬山，因为我们本来就在山上嘛。这是那个叫做叫什么来着，还有脑子现在已经因为有点激动了，因为我们爬着山上以后太漂亮了，你看看这情景，哇，我不知道我的手机能不能看出来啊，到时候我有机会我也可以给你们拍一些照片。就是我们大概7000多尺，今天没有那什么，没有想挑战那个10000尺的那个最高峰啊，那个最高峰还是没有做好准备，那个要差不多10个 mile 的话，你要准备10个小时吧，或者是8-9个小时，因为这儿现在7点钟天亮，然后到5点钟天就黑了，所以就只有10个小时，你可能7点钟就要出发。所以今天我们就在还是这个叫San Jacinto， 我要练习这个字儿 ，San Jacinto。然后呢，是个 State Park， 然后我们就走了这个 trail。其实我们现在走的这个 trail 呢，再往前面一点点，我不知道这个 trail 是不是那个 Pacific Crest 那个 trail， 所谓 PCT， 我不知道是不是啊。但是远处我看到那个图，应该肯定就是那个风景了。哎呀，就是太激动了，上来以后就想表达一下这个此时此刻的心情，就是心旷神怡，哈哈，真的太棒了，太舒服了。你这个登高远望啊，看见那个一片森林啊，然后远处还有湖泊呀，还有小的那个住宅啊，这边的房子其实还好，但是价钱有点高，很小很小的森林小木屋呢，也要30多万吧，稍微好点40多万，哎呀，能在这儿住上一段时间就好了啊，琢磨琢磨是不是在这儿买个房子，哈哈哈哈，在这儿住一段时间。OK， 好，一会儿再给大家汇报。